哦，你第一次坐我的车哈？哎，不算吧，我们已经上路4年了。哦，那一路走来有什么感觉呢？非常充实，也充满挑战。说实在的，真的是很不容易。其实我一直想要问你，你感觉我是什么款的人？你比我想象的更快派呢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哎，你们一定会开得比我更好哦。有他在，没问题。交给我们。你的眼光不错哦。跟你学的。好吧，出发吧。我已经在路上回程了，希望大家春节期间亲友相聚，团聚走春，一切平安顺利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龙年行大运。